Hello， 大家，认真读书，真诚分享，我是辞了职读闲书的竹竹。今天要分享的书是这本《非暴力沟通》。上次的买书视频一发出来，被讨论最多的就是这本书，所以本着谨慎的原则，我读了2遍。读完之后，感觉这本书跟我想象的真的是非常的不同。读之前，我以为这就是一本教我们怎么好好说话，去取悦别人，从而实现我们目的的这样一本书。但读完之后，我发现我最大的收获竟然是学到了一套远离焦虑和忧郁的思维方式。我学会了怎样去更好的爱自己，所以我也是迫不及待的想把这些东西分享给大家。对于很多心理问题来说呢，发现即治愈。在读这本书的过程中，第一个让我觉得自己被治愈的瞬间是读到人成长的3个阶段的时候。第一个阶段叫做情感的奴隶，在这个阶段，我们和家人、恋人相处，有时候会觉得非常累，因为我们觉得自己有必要对他人的情绪负责，所以身边的人如果有一点不开心了，我们就觉得自己有责任，我们就会觉得很不安。以恋爱为例，很多人觉得爱情就是牺牲自己来满足恋人的需求，所以如果我们的爱人过得不好呢，不管是不是我们的原因，我们都会觉得是自己的错。同样的，我们也很容易觉得我们的爱人做得不够，因为他可能没有牺牲自己来满足我们的某些需求。第2个阶段是和情感搏斗的阶段，在这个阶段，我们终于没有办法再为别人的情绪负责了，因为我们觉得实在是太累了，所以我们会强迫自己对别人的痛苦视若无睹。但同时呢，我们的内心其实也很煎熬，每天都好像是在和谁怄气一样，其实是在和我们自己怄气。最后一个阶段叫做生活的主人，这个听上去就很爽。在这一阶段，我们终于可以比较适当的处理自己的需求和别人的需求了，因为我们明白了，我们每个人都是自己的情绪、意愿、行动的主人。我们必须要对自己负责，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同样为别人负责，同时我们也不能牺牲别人去满足自己的某些需求。从每个人对且仅对他自己负责这样最基本的价值观出发，改变一些基础的语言习惯，就足以改变我们的生活。比方说，我们要学会用我选择做代替我不得不。我之前有收到过很多的私信，来自一些和之前的我境况相似的朋友，他们在大城市的大厂里做着一些996的工作，没有足够的辞职的动力，但是对自己的生活又有着持续的不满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我选择这个句式一点点捋清自己的思路。我选择做这份996还没什么成长的工作，我选择每天和10几万人一起挤地铁，我选择加班到凌晨2点写策划案。这样听上去是不是有一种自讨苦吃的感觉？但其实我们每个经历过的人都知道不是这样的。我们可能是为了钱，可能是为了大厂的光环，可能是为了留在大城市长见识，所以才选择这样的生活。到这儿我们可以用我选择这个句式继续追问，钱、光环、见识这些只是手段，为的是让我们追求更快乐的生活。可是我们为什么选择了这样的手段去追求快乐呢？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别的生活方式吗？是什么阻止了我们的选择呢？在这本书里，作者认为就是最常见的2个字：应该。我们这个社会的人太喜欢把应该挂在自己的嘴边了。大学毕业就应该找个体面的工作，女人就应该生孩子，你们都30了，应该结婚了，你岁数都这么大了，不该穿得这么鲜艳了吧？这些应该全部都成为了限制我们的选择的木偶体现。意识到这些限制的存在是挣脱的第一步，而第2步就是要停止把所有的责任都推给这些限制，推给这些看起来远比我们强大的结构。结构性的问题必然是存在的，但是当我们选择完全服从于结构，那我们就成为了巨大机器上的一个螺丝，或者说是一个机器人。防止自己变成机器人的办法，也许就是重新意识到自己手里的选择的权利。真的不要让愧疚、恐惧、沮丧、害羞这样的情绪去左右了你的行为，不要责怪你自己的决定，只要你的决定是出于对自己的爱，你就走在一条正确的路上。总的来说呢，这本书就是很神奇。读第1遍的时候，我就把它当作是一个教人怎么说话的书去读嘛，所以我就觉得它干货是不少，但废话也很多，里面很多爱呀、爱自己、爱别人什么的就很空洞。但是读到最后的时候，我逐渐意识到它可能不只是教人说话这么简单，所以读第2遍的时候呢，我是顺着就是如何爱自己和爱别人这条线去捋的。所以我今天分享的呢，也主要是捋着爱这条线去讲的。那在下一期视频里，我会对这里面一些更技术性的东西进行一些分享，比方说总被老板骂哭，一个成熟的社会人应该怎么做？你的男朋友或者女朋友总是喜欢指责你说你不爱我了，那这道送命题要怎么回答？这些问题这本书都能给你答案。如果感兴趣的话，欢迎关注我，期待下一期视频。